里古诗欣赏。洛阳鲁智行，王维。洛阳鲁智行，作者王维。洛阳鲁智对文夫，才可用颜识五胡。良人玉立青骢马，士女金环过李湖。花国朱流尽相忘，风涛绿柳随岩向。乐为宋上七雄夫，宝剑迎归九华中。功夫富贵在青青，意气骄车玉桂林。自怜碧玉亲高舞，不识山河是乌人。春窗树叶久未补，久违片片桂花锁。戏罢精无李曲时，总成只是分香坐。城中相识尽繁华，日夜经过调李家。虽然月入颜如玉，并肩钢条铸弯纱。谢谢您的观赏，希望您会喜欢我为您制作的影片，请支持我，点击 subscribe， 然后再单击小铃铛。请点击下面观看同一系列的影片。